新闻一开始，先带你来看中山一二路正在进行拓宽工程，不过部分拆迁户不服市政府公务处的做法，诉愿诉讼，并且提告到高等行政法院。高等行政法院是要求市政府公务处，只要是违章建筑的拆迁户，就必须要依照违章建筑的相关法令来拆除。由于不满市政府公务处张贴要拆除的做法，中山一二路部分拆迁户诉愿诉讼到高等行政法院。不过市政府公务处土木科在市政府重大工程督导汇报中报告，高等行政法院要求市政府就违章拆迁户的部分必须依照基隆市违章建筑相关法令拆除，而不是依照其他法令。那最近在民众也有比较一些误解啦，甚至到行政院去诉愿，或者是说告这个高等行政法院啦，好，那我想现地的这些违法建筑物啦，主要都是违法建筑物啊，那其实它不是土地征收条例所谓的架构征收的对象，那因为我们上个礼拜也有到高等行政法院，那法官有特别提醒哦，以后我们要针对这些非法的这个就是违章建筑啦，做拆除的这个作业的时候一定要依法。那这个法呢，当然不是土地征收条例，而是所谓的这个违章建筑拆迁办法等等的啦。好，那所以说我们最近在云林就是组成一个这个工作小组啦，那针对这个民房拆迁，这个我想程序一定要合法啦，那以免说还有其他节外生枝的这个那到时候有需要说按照这个违章建筑这个程序来做处理的话，我想这个团队可能要众志成城，然后一起来处理这一块，我想后面争议会比较少啊。那目前是先来这个办理情形。公务处土木科表示，中山一二路必须拆迁的民房总共有63户，已经全部领取补偿救济金的有16户，部分领取补偿救济金的有8户，剩下的39户几乎都是违章建筑户。因此，土木科也希望可以和住户们尽快协调好，不要走上强制拆除的情况。住户如果愿意配合自行搬迁，还可以依照市政府自治条例、基隆市办理公共工程拆迁补偿救济自治条例，就房屋拆除多领50%的救济金，也就是如果房屋查估价值100万元，就可以多领50万元。另外，市政府也会依法给予拆迁户每户最高60万元的安置补助费。记者吴俊松采访报道。